大家好，我是贝大大，跟大家做一个重要的更正通知。2天前上传的视频《大师感的练成》，在视频最后有放一个班小二报名二维码，很多同学反映发送了加入请求之后没有得到任何回音，所以我修改了一下报名的方式。如果你之前报名没有得到任何回音的话，现在请你们扫码添加密训班小助手的微信，在添加的时候请备注密训班，小助手会把你拉进我们的群里面。如果你加的时候没有任何备注，小助手很可能会无视你的加油请求。那通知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